大家好，我是一画。为什么饭店里的花甲那么好吃？其实做法非常简单。很多人在家炒花甲，总是习惯性的喜欢焯水。要是焯水的话，那样你就错了。焯水以后，花甲的营养容易流失，而且肉质不够鲜嫩。接下来就教您一个炒花甲的正确做法，保证炒出来的花甲鲜嫩多汁，营养美味。接下来就跟着我的视频一起看看具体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在大碗中加入1勺食盐，然后再倒入多一点的清水，接着用勺子给它搅拌一下，让食盐化开。买回来的新鲜花甲倒进淡盐水中，再下手给它充分的抓一抓，这样就能够使花甲快速的吐沙。这个时间我们准备一点大蒜，把大蒜切成薄片。喜欢吃蒜蓉花甲的朋友也可以多切一点蒜末。接下来再准备1小块的生姜，也把它切成片。全部切好之后装在碗中备用。喜欢吃辣的朋友再准备几个小米椒，把它切成圈。接着再准备2个青线椒，也把它切成圈。青椒不怎么辣，主要是为了配色。全部切好之后装在碗中备用。最后再准备1把小葱，把它切成小段。1小把香菜，也把它切成段。全部切好之后装在碗中备用。这个时候我们的花甲也已经泡了很久啦，先简单的将它抓洗抓洗。我们可以看到上面已经泡出了很多的脏东西，接着我们把它倒进漏篮中，用流动的清水再次给它抓洗干净，洗去花甲表面的粘液和杂质。全部清洗干净之后，再将它直接倒进锅中，再往里面加入一些黄酒。在这里切记不要再加水了，因为花甲中本身就含有非常多的水分。接着盖上锅盖，开大火将其煮开，煮到每一颗花甲都开口笑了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将花甲里面的汤汁给它倒出来，千万不要扔掉了。煮好之后先把它放到大碗中备用。小碗中加1勺生抽，1勺老抽提色，1勺蚝油提鲜，18粒鸡精，18粒白糖，再加少许的胡椒粉去腥增香，半勺玉米淀粉，然后加入小半碗的清水，接着用勺子充分的给它搅拌均匀，搅拌至里面没有干淀粉的状态就可以了。搅匀之后先把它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起锅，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把姜蒜倒下去炒出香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您都看到这里了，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还请伸出您的发财手，给我点个赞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炒香之后，再把辣椒也倒下来炒香，特别是小米椒，通过油炒一下就不会这么辣，而且还带有香甜的味道。全部炒香之后，再把花甲倒进来，接着开大火，快速的翻炒均匀。炒香之后，再把煮花甲的原汤倒进来，接着把刚才调好的料汁也全部都加进去，然后转大火快速的翻炒，让所有的食材都吸收料汁的香味。出锅前再把小葱和香菜加进来，再快速的翻炒几下，
炒出它们的香味，就可以出锅啦。下面把它装入盘中，就可以美美的享用啦。这样一道非常好吃的辣炒花甲就做好啦。这样炒出来的花甲鲜嫩多汁，而且没有一点沙子，真的是特别好吃，下酒又下饭。如果你也喜欢的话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，一定不会让您失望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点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感谢您的支持。